我今天请假不上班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天是纪念日。事实上，有很多人都请假不上班，我是第一个不上班的。来，吃套烧饼油条。第二个不上班的人来了，银康啊。伯父伯母早。秀禾，赶快交付碗筷。不用了，我已经在巷口吃过烧饼油条了。再多吃一点嘛。妈，你知道这位邻家大少爷有多难弄？我昨晚打电话说的舌头都僵了，他今天才肯来。林康，别孩子气了，我们家两个宝贝啊都被我们宠坏了。哎，你是男子汉啊，应该有宽阔的胸怀来包容一切。坐。伯母，我恐怕早已不是堂堂男子汉了。你知道我最羡慕怎么样的男人吗？像日本片里的三船敏郎，他眉头一皱，眼神凌厉，对女孩只说虚字。只说虚字？虚字就是感叹号的字，例如嗨、哼、哈、哦之类的玩意儿。他不用嘴讲话，他用眼睛讲话。他眼神一亮，嘴里一哼，那些女孩就跪在地上向他爬过来了。这种男人很过瘾，也很性格，会用眼睛说话，这大概是小说中所谓的眉目传情了。一个会眉目传情的男人，如果遇到对方是个瞎子，天下还有比这更扫兴的事吗？住口！我受够了你这套自我逃避的鬼话。宁康，不要太残忍。别管，让他说。我知道你是个瞎子，大家都忌讳在你面前提这两个字，大家都可怜你，爱护你，你反而利用自己的缺陷去刺伤每一个爱护你的人。宁康，姐，妈，不要叫妈妈姐姐的，她们不会跟你住一辈子，保护你一辈子，你够折磨人了。你看不见，你就认为你无权恋爱，无权被爱。事实上，你根本就不准备恋爱，你怕男人，你怕恋爱，怕恋爱之后被个男人带走，让你离开依赖已久的妈妈和姐姐。你逃避追求你的男人，把他推给姐姐，你不抢姐姐男朋友，巧妹，你早已抢了。当你叫我在你手心中写名字的时候，你就已经抢了。你逃也逃不掉这个事实，赖也赖不掉这个事实的。你可能并不爱我，我也不勉强你来爱我。今天我当着你们家每个人说这番话，以后不会再说了。你爱我也好，不爱我也好，你都应该站起来，走出你黑暗的监牢，去接触这个世界，用你的手，你的心，你的智慧，像你接触音乐一样，去接触这个世界，去看这个世界。如果你真看，你也会看到我的眼神。即使我没有三川敏郎那么伶俐，最起码也是明亮而有光彩的。不信你试试看。你看到了。你看到了，你终于看到了。我看到，我看到了。要命，林康，你真让我心动，你怎么不追求我呢？嫣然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真是太高兴了。哎，坦克车来了，爸，第三个不上班的人来报到了。是谁呀？爸爸妈，我给你们介绍，这位就是安公子。
伯父，我伯母好。好，安公子，名字还是绰号？安辰远，驰骋的辰，遥远的远。伯父，伯母，我早就该来拜访了。是嫣然不许我来。嫣然为什么不让你来啊？他认为我没有资格。你们不知道，要通过嫣然的资格考试是件很难的事。我等这个资格已经等了54天，又……好了好了，在你贫嘴之前，先让我介绍完毕。程远，来，这就是林康。你好，你好，林康，你知道吗？你差一点造成我跟嫣然之间大大的误会。哦，你被我的车子传染了，怎么也咳咳的。如果我说了不该说的话，你直接提醒我就行了。我想你就是嫣然的妹妹。嗯，哎，程远，我没告诉你，巧梅她看不见。哦，看不见？你从小就看不见？不，在我6岁那年发生一件意外以后，我就看不见了。你叫巧梅？嗯。巧梅，你不要为你的失明难过，上帝不会让每样事物都十全十美。你知道你为什么失明吗？可能你太完美了，完美的让上帝都嫉妒你了。你知道你很美吗？我这一生还没有看过比你更美的女孩子，就连你失明的眼睛都美得让人喘不过气来。哎，安公子，不要对我妹妹献殷勤，她已经名花有主了。而且当你夸奖巧梅的时候，别忘了那个丑姐姐已经吃醋了。你不会跟巧梅吃醋的，因为你比巧梅富有，你拥有许多巧梅所没有的幸福。我们都是跟她比起来，我们都是富翁。安辰远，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来治疗巧梅的自怜和自卑，我希望你不要让我功亏一篑。林康，我再也不自卑了，再也不自怜了。我向你保证，我要走出那个黑暗的世界，去看这个世界。林康，谢谢你。安成远，我能称呼你的名字吗？当然可以，如果你叫我安公子也可以，谁叫我姓了安呢？《儿女英雄传》里有个很窝囊的安公子，不过我不会那么窝囊就是。你一定不会的，你有一颗很敏感、很有了解力的心。我可以看看你吗？看。嗯。当然可以。你的头发怎么长到下巴上了？这是胡子，你不知道男人有留大胡子的吗？我就是留着大胡子。林康，他是个很漂亮的男人，是很男性的男人，是不是？他是的。我真高兴，我能有个又高又壮又会说话的姐夫了。哎，巧梅。我已经闻到咖啡的香味了。哎，程远，坐。来，好，坐坐坐坐。巧梅，我依然是富有的，安公子，我并不穷，我能听，能嗅，能感觉，能看，谁说我贫穷？说不定我比你们都富有，因为我有你们每一个人的关怀。咕咕咔咔，蹦蹦起起，给过高山，给过平地，老爷车一日奔行近万里。咕咕咔咔，蹦蹦起起，又会唱歌又会弹琴，老爷车有情有义有趣。咕咕咔咔，蹦蹦起起，
车，勇往直前，不犹豫。哭哭看看，蹦蹦亲亲，有没同乘，有心相聚。老爷车摇头摆尾，真神奇。哭哭看看，蹦蹦亲亲，飞过高山，飞过平地。老爷车一日奔行几万里，哭哭看看，蹦蹦亲亲，又会唱歌又会弹琴。老爷车有情有义又有趣，哭哭看看，蹦蹦亲亲，老爷车勇往直前不犹豫。哭哭看看，蹦蹦亲亲，有没同乘，有心相聚。老爷车